快为金钟50按赞，天天送5000，还有机会玩彩金摇摇乐抽6万大奖。大家拢看假狼，结果你们进来反而比我们原本在这边的还要凶，不是这样子吧？但是没有理由让你凶啊，我们也没有怎么样啊。你好像搞不清楚呢，你亲门打哦，可以吧？好好。陌生男女闯进校园，老师跟警卫立刻上前拦住。怎样嘛？他打架有赢你吗？够给你啊！够给你啊！太激动了，你们要尊重我们。你们要进场上场吗？对不对？不用。你打下狗好，你打下狗好嘞。你刚才那个情景在这边都有啊。两人穿着体面，自称是保险业务员，不过校方劝阻，还飙骂回呛，甚至做事动手打人。我现在说，你们未经允许就是进来，就是不对。我现在拿东西一直在录吗？可是你要不要阻止？我请你跟你的同事转达，下次不要再用这种方式进来。他说你凭什么给我拍照？那你报警好，我当下我就报警。警方到场架开冲突，男子还录影搜证。激烈冲突就在学生眼前发生，当时是下午2点，这对男女突然闯进高雄一所国中校园，自称要卖保险，但校内全是国中生，到底要卖给谁，实在不寻常。警卫发现两人行迹可疑，但这对男女坚持不走，老师上前劝阻，双方爆发口角，差点动手，最后报警处理。我们的一言一行都是在教育孩子，但他还给我强调说这是学校，我为什么不能进来？我跟他说都知道这是学校了，那你凭什么进来？老师研判两人就是从学校后门的停车出入口闯入，这个通道属于教职员专用，没有特别管制，也没有专人看管，明显有安全漏洞。可疑人士就选孩子们在校时闯进校园，身份动机不明，尽管这回即使被拦下，但也让校园安全的问题再度浮上台面。记者陈晨宇、黄佩如高雄报道。